生一点通，生活更轻松。欢迎来到今天的节目，我是莫非。大家好，我是方玲。那刚刚呢，我们其实一直在开场前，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啊，就想我们稿子上写的这个问题。其实他觉得说这是一个病，换我来说，我真的是觉得它不算是病。我这么讲好了，这个病呢，他得了之后，不光自己痛苦，同时他一定会影响他人，而且是通过噪音来影响他人。打呼噜。通过噪音吗？只有这一个是不是？对啊，只有这个还有什么病会发出噪音啊？重点是，他说打呼噜是个病。我觉得打呼噜吧，我偶尔就是累了，睡觉的时候也会打呼噜。这不应该是病，可能说是病，可能它有严重一点，是不是？或者是什么？也没有那么严重啊。所以就是莫非和我都觉得说打呼噜这件事情是很常见的，可能我们周围有很多人都打呼噜，到底它是不是个病呢？其实我觉得老百姓都觉得它还好，但是专家真的认为打呼噜一定要引起重视，因为如果不引起重视的话呢，有可能会有很严重的后果。我们欢迎今天的专家，就是北京安贞医院耳鼻喉科主任李希平老师，欢迎李老师。欢迎李老师。李希平，首都医科大学耳鼻喉科学院委员，北京安贞医院耳鼻喉科教研室主任。李老师，您打呼噜吗？你能不能换一个开场白？我可能会有轻度的打呼噜情况。不是，我想问一下啊，您打呼噜，您自己是知道的吗？还是别人不知道？不知道，肯定是别人反应家里人的反应对。那您的打呼噜是属于就是说间歇性的，除非特殊情况？没有，只是在这个平躺睡觉有这个轻度的这个打呼噜情况。所以我们轻度打呼噜就不是病吧？应该也无所谓，不需要治疗了。哎，对，轻度的打呼噜还不算病。那我们今天我想重点要给大家讲的是这个打呼噜过程中间呢出现了这个呼吸停止，叫睡眠呼吸暂停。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对。那这个病最严重是不是会危及到生命？对，可以。啊，原来打呼噜是这么严重的病啊！不是，我们听那个李医生讲一下，他这个到底是为什么会有这么一个病症出现，它会造成的后果是什么，好不好？暂停呢它是因为这个我们叫呼吸道的一种阻塞性的一个疾病，比如说咱们呼吸一般是通过鼻腔通过口腔往上来呼吸。那么如果这两个部位存在比较严重的一些疾病影响这个晚上夜间睡眠的这种通气情况，那么可能就会出现打呼噜这种情况，呼吸暂停了甚至会出现呼吸暂停随着年龄的增长，人的这个组织的松弛，紧张度不够很多方面的因素都会最后促成这种睡眠过程当中呢有这种呼吸暂停的情况。它引起非常严重的情况，比如说造成一个患者死亡，那么是因为它通过引起了其他一些疾病比如说像高血压像冠心病像这个心律不齐那么这些心脏病呢在夜间就可以发生，缺氧情况严重的话猝死明白，我知道李老师意思，它是一系列的，就是你可能先是打呼噜，然后造成呼吸暂停，由于呼吸暂停再引发高血压、脑溢血以及这个心肌梗塞一系列的疾病。是的，是这样所以我们讲这个疾病呢，现在经常提到叫源头性疾病，是因为它造成了后续的一系列的全身多系统的问题。这个蛮吓人的，因为它全部都是在你可能睡梦中完成的，就是你自己不知道，你没有办法去控制它的。对。所以我们今天说这个源头性疾病打呼噜的话，我们就是要从源头上把它掐灭，让它不要有这种情况发生。对。但是刚刚孟非也说了，说那个呼噜小可能不算病，就什么样的呼噜已经开始有这样的危机了。中重应该是有一个过渡的吧。我们讲呢是这个病的定义，首先在什么情况下就可以称为是这个病，那么有一个非常明确的定义。那么每1小时的睡眠当中如果发生了5次我们叫这种呼吸暂停听这个概念，每1小时超过5次。如果在一晚上的睡眠当中按6、7小时算的话，超过30次这种情况，就可以定义就是这个病。我举手提问，老师，真的会有人每天晚上都会呼吸暂停吗？非常多。那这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我们会呼吸暂停呢？比如说咱们这个鼻腔的一些疾病还有口腔的一些疾病
口腔的，这是咽部的疾病，咽喉咽炎，口腔不是咽炎，就是这个扁桃体特别大哦，包括这个人年龄增大了以后啊，这个软腭特别的松弛，那么再加上这个悬雍垂，我们叫小舌头，老百姓叫小舌头，比较长，它就会挡住那个气管。对，就把这个在平卧的时候，那么正好这个上面的组织要垂下来，两边的扁桃体又特别大，就把咱们这个咽部的这个呼吸通道呢堵塞了。那比如说支气管炎，然后哮喘这些东西，其实也很容易。这些是属于这个另外一种类型的，可能叫呼吸暂停。这跟这个这跟咱们讲的最常见的这种我们叫阻塞性的，这种情况下呢，还不是一个道理。哎，但是我发现好像胖人比较容易打呼噜，这跟肥胖有关系吗？跟肥胖有关系，肥胖就是这个原因当中的非常重要的一条原因。因为人肥胖了以后，我们经常给病人也这样讲。那么咱们看到的是外观的这种肥胖很明显，对吧？那么实际上它在它的这个腔内的组织，就是说咱们张嘴能看见这种黏膜里面这些脂肪呢，同样也是增加的。对，那么这个脂肪，是个很恐怖的。胖嘛，就是脂肪增多嘛，脂肪堆积嘛。脂肪堆积多了以后，那么咱们一张嘴一看到它里面的是脂肪组织也是增加，也是一样的。对，所以这个脂肪组织增加了以后呢，就会更容易形成这种我们叫阻塞。所以说，像我们这样3个瘦子，就不太容易会得这种病了吧？相对来讲呢，瘦人可能少一点，不太容易得，但是并不是说没有，因为有一个女性的患者是大约在半年前做的手术，那么她这个体型可能跟2位差不多，也是很高挑的一个女孩，所以当时我都觉得很奇怪。那么她说她就有这个问题，睡眠当中，因为她老公反映她有这个问题，那么一检查呢，扁桃体特别大，里面这个呼吸道特别狭窄。所以这个并不是说瘦人就不会得这个病，有的这个非常瘦的这种患者，因为他这个存在的这个咽部的疾病和这个鼻腔的疾病，那么同样可以出现个人的原因。对，当然这种情况相对比肥胖者的比例肯定要少很多了。是，除了这2个之外，还有哪些就是很明显的，就是可以造成因为打鼾造成呼吸受阻的情况？那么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老年人肯定是更容易。随着年龄增长更容易再就是这个内分泌方面的这种变化，比如说有的女同志年龄大了以后随着这个内分泌的变化呢，也有这种个别人也会容易出现这方面的问题。所以这个打鼾的原因千奇百怪，而且你知道吗？听完之后我真的是有一点吓到了，因为你说如果一个人每天晚上都会呼吸暂停的话，等于说他是在鬼门关面前绕，他一定要身体非常健康，他其他身体机能很健康，要不然很容易就会引发一些不良的后果。那么这种长期如果不治疗的话，引起后果是迟早的问题，几率太大了，你知道吗？如果我们发展到比较严重的这种呼吸暂停症的话，一般晚上我们睡觉是大概有多长时间是在屏气的状态的？非常严重的情况，按我们刚才这个标准来计算，那么有的患者的这个晚上的呼吸暂停时间呢，可以达到几个小时，按小时来算所以1个小时都是不呼吸的。那么他最长的呼吸暂停时间呢，有的患者严重的情况可以达到2分钟不呼吸。因为那么每天晚上可以发作几百次，你可以给他算一下这个时间。你是感觉不到的，比如说我们真的是听到，就是有人的鼾声是那种，你觉得他怎么不吐气呀？那种其实就是有一点呼吸暂停的意思了，应该就是，对不对？是的。就是他那个鼾声，就有的人鼾声非常的浓重，他就会有一个大鼾，非常的长。对。那种就算是一个重症的患者了。应该是。但是我们都知道，这些呼吸暂停可能是发展到一定的情况，老年人或者年纪比较大的、比较肥胖的人容易得这方面的疾病。但是有的小朋友他睡觉的时候也会打呼噜。哎呀，小朋友打呼噜，大人都说，哎呀，好可爱，睡得好香。他这个实际上这也是咱们就现在经常存在的一个误区。那么以前认为打鼾可能是觉得这个人睡得香不管是成人或小孩都会这么认为。但实际上现在发现这就是一个病的一个前期的一个情况。那么小孩子的这种打鼾的问题呢，一样应该引起这个家长足够的重视因为也可以出现呼吸暂停。小孩为什么容易打鼾？小孩打鼾有2个最常见的原因其中一个呢，我们叫也是扁桃体肥大的问题，扁桃体特别大。那么有的孩子一张嘴呢，就会发现2侧的扁桃体呢可能就快接触到一起了。那么这个就非常窄的这种呼吸了这是一个原因。那么另外一个原因呢，
在小孩子的鼻咽部，就是在咱们的鼻腔的最后面啊，我们叫鼻咽部。那个地方呢，有一种这个淋巴组织呢，叫腺样体组织。在小孩子当中呢，这些组织是比较明显的存在的。那么成人会萎缩掉。那么小孩子在12岁以前呢，是有这么一堆组织叫腺样体组织。那么随着他感冒啊，这个经常感冒反复发作的话呢，就会引起这一团腺样体组织增生肥大。那么这一团组织增生肥大到一定程度，可以把整个的鼻腔的后面的空气给塞住。那么这叫腺样体肥大。腺样体肥大。那么腺样体肥大再加上扁桃体肥大，那么两边的呼吸道都会受到影响。那么这种孩子就会出现这个严重的一个打鼾的情况，甚至说呢有这个呼吸暂停。那为什么我们有的时候我们很累，比如说我们跑了步，或者是工作很辛苦，然后倒头就睡，往往我们会打鼾呢？那么这种情况下就和这个你的这个肌肉的这种神经支配这方面可能有关系，因为人可能特别劳累以后啊，这种正常的这种反应可能就会迟钝一些，神经的这种作用会迟钝一些，所以肌肉啊就更容易失去这种张力更容易会产生这种松弛的情况。就是说他睡觉的时候其实并没有像正常一样是像可以正常呼吸的，他是一定受到什么阻碍了。那么这种是我们讲是最常见的，这叫阻塞性。这种能占这个病里面的90%左右。那么另外还有一种是中枢性，我们讲就是因为你的呼吸中枢出了问题。那就是上升到上一期的比较难治了。那么这种情况下呢，就不是说你手术啊，通过这种解除这个阻塞啊，能治疗的问题。那么这种往往可能是在老年人啊，有一些这个神经系统的疾病啊，比如说像得过脑血栓啊之类这种情况。对。长时间的严重的肺病啊。它这个系统出了问题。那么这个也是其中一个原因，也会出现这种睡眠当中呼吸有暂停的情况。但是它和我们经常提到的这种阻塞性啊，不是一个道理。90%的人都是阻塞性打鼾，都是因为外周这个器官的问题。而且我们身边打鼾的人好多，我们来问一下你身边有谁打鼾？我爸。还有没有？就是你印象当中的？我有一次就是和摄像大哥和编导我们一起出差，你知道吗？就是某位摄像大哥在隔壁打鼾的声音，我们都能听得见。哪一位摄像大哥？我们现在要请他过来听听课吧。真的，他还跟我们说，每次出去他都很对不起别人，会说如果有办法的话，让他单独一个房间，因为跟他一起睡觉的人绝对睡不着。对，所以鼾声其实影响自己的身体，还影响别人，而且我知道有很多因为鼾声，然后打鼾胀不了，打鼾太厉害了，造成了夫妻不和。对，这种情况都有过。有一个患者，我记得是在2年前就是因为他从这个网络上了解到我这个治这个病这个经验以后呢，跟我联系终于过来看病他是一个他同时还是一位司机司机，所以他跟他这个夫人呢，就是因为这个问题可能就存在一些矛盾包括这个分居了，已经说不在一个房间休息那么他这个职业呢又很危险，对，因为我们知道交通事故很多的一部分情况是因为这个病造成了这个司机的这种注意力下降，睡眠不够，因为晚上睡眠的这种质量下降以后，白天的注意力不够，所以打鼾的人晚上睡眠质量不高是吗？那他有2个小时，你想想没有氧气进入，也就是说，我们其实以前的理解是错的。以前我们说打鼾是因为睡得香，其实打鼾是因为睡不好。对，所以现在完全是一个误区，现在看起来。所以这一部分的鼾声，我们有什么好的方法？